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在上期的视频里面，我向大家去介绍了Uber 这个 SIM 卡它可以说是一张神卡我们可以把任何国家发行的任何运营商的 eSIM 下载到这张卡，然后就可以插在任何手机上面使用。即使说我们不支持 eSIM 的手机，也可以使用 eSIM 了。通过 Uber 的 SIM 卡，我们可以完美的解决使用 eSIM 的3个痛点问题。第一个痛点问题就是国行的手机它不支持 eSIM，我们可以通过把 eSIM 下载到这个Uber 的实体的 SIM 卡上，然后把 Uber 的实体 SIM 卡插在任何手机上面，都可以正常的去使用 eSIM。第二个痛点是 eSIM 的转移比较困难比如说我把 eSIM 下载到这台手机，那么我只能在这一台手机上面去使用，我没有办法再去切换手机。如果要切换的话，就只能联系客服去进行切换，整个过程还是比较繁琐和麻烦的。但是如果说我把 eSIM 下载到实体的 SIM 卡，那么我就可以随意的切换手机，都可以去正常的去使用。第三个痛点就是有的手机可能 eSIM 只能去安装2个到4个但是 Uber 的 SIM 卡它可以同时安装15个 eSIM，这就相当于我们一台手机可以带着15个 SIM 卡的号码到处走。那如果说有2个卡槽，就可以使用2个 Uber 的 eSIM， 那么就可以带着30个手机号码在一个手机里面。这个在之前是不敢想象的，但是通过 Uber 这样一个小小的 SIM 卡，然后通过去下载 eSIM， 就可以完美的去解决上面 eSIM 的3个痛点问题。如果说有 eSIM 使用需求的话，强烈的向大家推荐 Uber 的这张 SIM 卡。在我介绍了这个 SIM 卡之后，很多小伙伴通过我的介绍已经购买了这张卡，但是在使用的过程中有一些问题，或者说在购买之前有一些不清楚的问题。那么今天的话，就向大家去分享一下这些问题，希望能够帮到大家。首先大家最关心的就是这张 SIM 卡的安全问题比如说这个 Uber 的 SIM 卡的服务商，如果说这家公司倒闭了，或者说他们家的服务器挂掉了，或者说 APP 没有用了，那么我还能不能去正常的使用我的 SIM 卡呢？是不是我下载的 SIM 卡都没有用了？这一点的话，其实大家完全不用担心。Uber 的 SIM 卡它其实只是一个硬件设备，它不牵扯到任何的软件和服务。比如说我购买了一台索尼的电视机，即使说索尼它倒闭了，不继续生产电视机了，但是它并不影响我继续使用我现在已经买的这台电视机。Uber 的 SIM 卡也是一样的，即使说这家公司倒闭了，但是 eSIM 已经下载到我们本地的 SIM 卡的芯片上了公司的倒闭并不影响我们使用这张卡，卡还是可以正常的进行使用，这一点大家可以完全放心。第二个问题就是 Uber 的 SIM 卡它安全吗？它会不会泄露我的数据？这一点其实大家也可以完全放心， Uber 的 SIM 卡是符合 GSMA 国际安全标准的。运营商在下载 eSIM 的过程中，也会对 eSIM 的芯片进行认证，认证通过之后才会允许下载 eSIM。如果说不符合的话， eSIM 是根本没有办法下载到这张 SIM 卡上的，所以说这点大家可以完全不用担心。另外会不会出现数据泄露的问题？因为 SIM 卡它只是一个身份识别的功能，它就是告诉运营商这个卡是谁的，然后运营商在后台能够看到我买了什么套餐，能够使用多少数据流量，它只是一个身份识别的功能。至于数据传输，这些都是通过手机来进行传输的， SIM 卡它是没有权限读取任何数据的，所以说数据泄露这一块大家也完全不用担心。另外的问题是小伙伴们比较关心，如果说 Uber 这张 SIM 卡损坏了，或者说是丢了，那么上面下载的 eSIM 是不是全部都没有了呢？能不能通过 Uber 的 APP 来进行恢复呢？答案是不能的。首先 Uber的 SIM 卡它只是一个硬件设备，它不储存我们的任何信息。如果说这张卡丢了的话， eSIM 是无法从 APP 里面去重新下载的，我们只能去联系运营商重新给我们提供 eSIM， 重新去进行下载。另外一个问题是，我已经在苹果手机上面导入了 eSIM， 用原来的二维码可以再导入到 Uber 的实体卡码答案是不可以的，因为所有的 eSIM 的运营商规定 eSIM 只能去下载一次，下载安装一次之后，这个 eSIM 的二维码就会失效所以说如果需要切换设备的话，就只能联系客服去获取新的二维码一旦获取了新的二维码，在旧设备上安装的 eSIM 就没有办法去同时使用了所以说一个 eSIM 的号码只能同时在一个手机上面使用，
没有办法说我的旧设备和新设备同时都使用的，这点大家需要注意。下面一个问题是，如果有2个或者3个的 eSIM 电话号码，要如何在 iPhone 上进行切换？这个的话 iPhone 上是没有办法直接去进行切换的，大家必须把 Uber 的 SIM 卡插到安卓手机上面，然后通过安卓手机的 APP 来进行切换号码，切换好了之后再把手机插到 iPhone 上来进行使用。这一点的话，是因为目前苹果手机的手机系统限制了这类 APP 的上架和使用，所以说这个是没有办法解决的，只能在安卓上面去切换。那下面一个问题是，这个卡支持 T-Mobile 的原生预付费卡套餐吗？答案是支持的。Uber 的 SIM 卡它是不挑运营商，也不挑 eSIM 的，只要你有 eSIM， 任何国家的 eSIM， 任何运营商的 eSIM 都是可以完美的下载到 Uber 的 SIM 卡上的，这一点大家可以完全放心的去进行使用。另外有小伙伴问，在安卓手机上面管理切换好手机 eSIM 之后，能不能在苹果手机上面去使用？答案是肯定的。我们把 eSIM 写入到实体卡之后，苹果手机就能够顺利的读取到 eSIM 的信息，是完全可以正常使用的。我自己测试过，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下面一个问题是，比如说好几个 eSIM 的号码插入手机之后能同时打开吗？一个卡多个号码吗？首先的话，如果说你的手机是支持双卡双待的话，那么是可以同时使用2个 eSIM 的号码的，这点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但如果说2个 eSIM 同时使用的话，是需要有2张卡的。下面一个问题是，我能把 Google Voice 转进去吗？答案是不可以的，因为 Uber 的 SIM 卡它只是去下载 eSIM， 而 Google Voice 它本身并不是 eSIM， 所以说并不能下载到 Uber 的 SIM 卡。有一个曲线救国的方法，就是把 Google Voice 转移到支持 eSIM 的卡上面，然后再把 eSIM 下载到 Uber 卡上，这样就可以实现 Google Voice 在 Uber 卡上面的使用的目的了。下面的问题是，这个卡的数据服务能在美国使用吗？这个的话，其实 Uber 的 SIM 卡它能不能使用流量，能不能打电话发短信，它并不是取决于 Uber 这张卡，而是取决于你下载的这张 eSIM。如果说你的 eSIM 它是支持全球漫游的，它支持接电话、打电话、发短信的话，那么下载到 Uber 上面，它的功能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都是可以正常使用的。但是如果说你的 eSIM 不支持流量，或者说不支持打电话的功能，那么你下载到 Uber 上面，它是也没有办法去增加或者减少这些功能，这点大家需要明白。下面的问题是，怎么把 T-Mobile 转移到 Uber 的 SIM 卡呢？这个的话，我们需要联系 T-Mobile 的客服。如果说目前使用的是实体卡的话，就跟客服说我要把这个卡转成 eSIM， 然后去提供一下手机的 MEI 还有 Uber SIM 卡上面的 EID 给客服，客服的话就会帮我们去转换好了之后就会给我们一个二维码，然后通过 Uber 的 APP 扫描这个二维码，就可以把 eSIM 下载到 Uber 的 SIM 卡上了。如果说目前使用的是 T-Mobile 的 eSIM 的话，那么就和 T-Mobile 的客服说我要更换手机使用，请重新给我发一个 eSIM 二维码，然后同样的提供手机的 MEI 还有 Uber SIM 卡上面的 EID 给客服，客服也会给我们一个二维码，然后我们通过 Uber 的 APP 扫描这个二维码，就可以把 eSIM 下载到 Uber 的 SIM 卡上了。下面一个问题是Uber 的 SIM 卡支不支持 WiFi 通话呢？其实还是和之前那个问题是一样的。如果说我们的 eSIM 支持 WiFi 通话的话，那么 Uber 的 SIM 卡就能够用 WiFi 通话。那如果说 eSIM 不支持 WiFi 通话的话，那么 Uber 就也不支持 WiFi 通话。以上的话就是大家在使用的过程中经常咨询的一些问题。如果说大家有什么补充的话，也欢迎在视频下面留言，我看到会第一时间回复大家。如果说想要购买 Uber SIM 卡的话，可以直接点击视频下面的链接来进行购买。购买的话有2种渠道，第一种是官方渠道，它是支持 PayPal 或者说外币信用卡去支付的。如果说我没有 PayPal 也没有外币信用卡的话，就可以到我的自营商店购买，是支持支付宝还有加密货币付款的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，如果觉得还不错的话，欢迎点赞分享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点开小铃铛，这样就能第一时间看到我视频更新的通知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